这首歌真的很好听，挪威的森林也很经典，特别适合初学。变调夹夹在四品，左手用到的和弦 AM 和弦 EM 和弦 DM 这和弦，还有一个 C 和弦，然后呢 F 和弦呢，初学可以用 F 大七或者小 F。 右手的扫弦节奏呢比较简单，一共只有两拍，第一拍一个四分音符下，第二拍前八后十六，下下上连在一起，下下下上。弹唱的时候呢，基本上都是弹两拍换一个和弦，我们练一下，下下下上，下下下上，弹完两拍换一个和弦。加油。